在安华觐见元首之后的当晚，巫统政治局趁势张开大口撂狠话，要和慕尤丁重新谈判合作条件。那如果无法满足，那么巫统考虑撤回对慕尤丁和国盟政府的支持。巫统他们要开什么条件呢？巫统最高理事达祖丁抢先跟媒体放话，讲到很明，他们至少要副首相，还有经济、贸易和农业相关的重要内阁部长之位。他们不要现在他们拿到的什么科学啦、创新啦、团结部这类二三线的部长职位。那巫统现在不是提出要求哦，而是如果要继续担任首相，慕尤丁就非答应不可，否则就一拍两散。根据马来西亚前锋报今天引述匿名消息报道，为了维持国盟政权，那慕尤丁最快在明天就会宣布改组内阁，以委任更多的巫统领袖来进入内阁，同时也会推举一些巫统重量级领袖担任上议员，以担任内阁部长。而在慕尤丁即将内阁改组的报道出街之后，巫统副主席卡利诺丁他也随即发了篇威胁口吻很重的文告，来提醒慕尤丁说，巫统是可以决定国盟的生与死，巫统是可以巩固国盟的，但也可以随时就推翻国盟。他说慕尤丁肯定知道巫统想要什么，也知道巫统可以做些什么，而现在所有的选择权都在首相的手里了，慕尤丁应该要给点诚意来。那针对内阁改组的传闻，土团党的首相署部长李端他是直接驳斥了，还说那只是部分领袖他们的个人声明啦，不代表国盟的立场。而他说他昨天也见了慕尤丁，谈话的过程他们都不认为需要进行内阁改组。好了，内阁改不改组，慕尤丁他有绝对的权利，但是巫统那边是已经把话说到这么满了，慕尤丁不满足他们开的条件就会撤回支持，让国盟倒台。不答应的话，阿爸慕尤丁他还有其他的选择吗？我想他被逼要让步，其实就看他接下来他的内阁改组会让到什么程度。巫统最好的情况下有人出任副首相，首相署是最容易增加正副部长的，因为你随随便便把你一大堆东西分配出去，职务就可以分配出去，所以我们可能会增加五六个正副部长。今天你不可能只是安插巫统的部长在首相署，然后再分配一些不管部长的职位给他，因为巫统说到很明了，他们要的是比较关键的一些部长职位，例如说内政部、财政部，甚至是教育部，这些都被视为在权力核心里头的部门。一极度微差一席执政，注定慕尤丁必须面对当下被要挟的局面。巫统作为国盟的最大党，是大股东，他强硬起来，坚持不让步，一抽身，慕尤丁的政权就会垮台。形势所逼下，慕尤丁这回如果是真的乖乖听话，步步退让，就可以风平浪静了吗？他的政权真的就可以稳下来了？那么这个政府增加之后，大家是不是从此一笑泯恩仇，下届大选大家齐心共进呢？当然不会，因为那只是短期的停火。至于这个退让能不能让他安稳的度过未来两年到三年，我想还是言之过早的。因为目前的整个情况就是他要稳住眼前的局势，包括说十一月提成的2021年预算案，他要确保这个预算案是被通过的。政治学者黄进发向八点资料报指出，那如果慕尤丁在满足了巫统的要求以后，继续在跛脚的情况下执政，甚至完成他的任期，直到2023年，或许大家都不必感到太惊奇。只是大家应该要问的是，如果慕尤丁他能够继续执政，必然是跟他的对手达成了某种程度上的协议与交易。那这个协议或者交易的内容是什么，才是我们应该要去关注的。当中会不会是个人权位和利益上的交易，也就是把更多的政府利益分配给他所要妥协的对手呢？而林同祥子指出，慕尤丁这回如果真的是在内阁重组上让步，那未来可能会有两个连锁效应。第一，现在慕尤丁他是在联邦层级的内阁官位上退让嘛，
那么未来在州级别，例如吉打州、柔佛州、霹雳州的州政权里头，巫统又会不会又趁势要求更多的权位，甚至在地方层级，例如村长这样的小职位，穆尤丁会不会也被逼着要进一步来退让呢？第二，今天有39个议席的巫统，他们可以要挟你，那么有18席的伊斯兰党会不会也打蛇随棍上？也有18席的沙拉越政党联盟 GPS 会不会在某个程度上也要挟你释放一些官职给他们呢？否则他们也很难去面对他们自己的支持者啊，因为你有18席，但是如果你最后在内阁里头只有两三个部长职位，他们也会面对政敌的嘲笑。那当下的穆尤丁作为一个弱势首相，他没有什么选择，他已经被其他的盟党给绑架了。或许就像诚信党通讯主任卡利沙木他昨天说过的，如果穆尤丁屈服于巫统的所有要求，那巫统要副首相，要多少个高级部长职位他都给，即使保住了政权，他也只是个跛脚首相。巫统和其他的成员党未来会不会时不时爽不爽又再提出更多的要挟呢？而这是阿爸穆尤丁他末日的开始。